这样吗？没有让你这样，我这样是发现，我这样发现，你这样不是，你这样不是发现。我也看到了，可以试一下啊、哦。明天早上的，这是月饼吗？今天算了，你今天晚上也吃不了。我们到晚上回来，如果想吃猪脚粉吃呢？啊？那吃吧。不是你说啊，都是你不想立马开吗？可以试一下。那你买啥？猪脚粉要吃吗？还吃不吃吗？那要不去吃个猪脚粉吧？不知道，改天我们明天就不在这边了。哎，还要回来了？我明天到底去哪个处啊？走，去江边商量一下吧。你现在不吃好了，待会回来 吃。他肯定到很晚了。我说张一鸣。哦，张一鸣，那行吧。不是，我说如果待会要吃猪脚粉，就不吃零食，没意思其实。我不知道要不要吃猪脚粉。要吃猪脚粉，我们吃个正的吧。啊！两块大了。哦，它只全是装修式的，是一个店。对，有点像那时候在成都。我刚也是。那条街。我跑的店关了。嗯。为什么就关了？那个店跟咱们生意有点关系。嗯。那他这样弄的蛮好的。